工厂停机维修，谈好3万，最后老板只愿意给800，师傅前脚刚走就出事了，800块，您拿着赶紧走人吧。张厂长满脸不屑地抖出几张皱巴巴的钞票，李明攥紧工具箱的背带，盯着眼前正在轰鸣运转的机器，默默摇了摇头。在这个竞争激烈的工业区里，每一分钱都要精打细算，可有些东西真的不能只看表面的价格。一场看似普通的维修纠纷，却让一家机械加工厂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初夏的清晨，阳光还没来得及温暖大地，李明的电话就急促地响了起来。喂，是李师傅吗？我是恒通机械加工厂的厂长张伟，我们厂的主控设备突然停机了，整个生产线都停了，您能马上过来看看吗？电话那头的声音焦急万分，李明揉了揉惺忪的睡眼。张厂长，几点了您知道吗？李师傅，现在是早上5点半，我知道时间早了点，可是真的很急。我们厂里还有10几个订单等着交货，这一停工，损失可就大了。听出对方的着急，李明叹了口气，好吧，您把地址发给我，我收拾工具就过去。半小时后，李明背着沉重的工具箱，站在了恒通机械加工厂的大门口。这是一家中型机械加工厂，占地不小，但厂房略显老旧。李师傅，您可算来了。一个40多岁、穿着工作服的中年人快步迎了上来，我是张伟，刚才跟您通电话的。李明点点头，带我去看看设备吧。走进车间，李明很快就发现了问题所在，主控设备的核心控制系统出现了严重故障，多处线路老化，部分进口芯片也已经损坏。张厂长，情况不太乐观啊。李明皱着眉头说，这个主控系统用了多少年了？张伟搓着手说，也就7、8年吧。7、8年？李明摇摇头，按规定这种核心设备5年就该做一次全面检修，您这都超期使用这么久了，出问题是迟早的事，那现在怎么办？能修好吗？张伟急切地问。李明打开工具箱，取出检测仪器，仔细检查起来。能修是能修，但是需要更换不少配件，尤其是几个进口芯片，价格不便宜，保守估计整个维修费用至少需要3万。3万？张伟倒吸一口冷气，这也太贵了吧。张厂长，您要明白，光那几个进口芯片就要1万多，再加上其他配件和人工费，3万已经是很合理的价格了。李明解释道，而且我建议您把老化的线路也一并更换了，不然迟早还得出问题。张伟在车间里来回踱步，显得十分为难。这时，一个工人跑过来报告，张厂长，客户又来催单了，说再不发货就要违约金。李师傅，您说多少钱就多少钱，您赶紧修吧。张伟一咬牙，做出了决定。得到许可后，李明立即投入工作。他先是仔细检查了每一处可能出问题的地方，然后打电话订购必要的配件。等配件送到后，他又细心的一个个更换，生怕出现任何差错。张伟在一旁看着李明专注的工作态度，不时点头称赞。李师傅，看得出来您是个行家。李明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做技术工作最重要的就是认真负责，一个小小的疏忽可能就会造成很大的损失。1天半的时间里，李明几乎没有休息，他专注地调试每一个参数，检查每一处连接。终于在第2天下午，主控设备重新启动，各项指标都恢复正常。太好了，看到设备重新运转，张伟激动地说，李师傅，您真是太厉害了。李明收拾着工具，平静地说，张厂长，我建议您还是把那些老化的线路换了吧，不然的话我怕。行了，李师傅，设备能用就行，那些老线路以后再说吧。张伟打断了李明的话，您先把账给我结一下。李明停下收拾工具的动作，从口袋里掏出事先准备好的收据。张厂长，一共是3万块，跟之前说好的一样，这是详细的配件清单和人工费用。3万，张伟的脸色突然变了。李师傅，这价格也太离谱了吧，我看800块钱就差不多了。李明愣住了。张厂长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当初明明说好是3万的。您看看这清单，光进口芯片就
什么进口芯片不进口芯片的，我看就是换了几个零件，修线路，800块已经很给面子了。张伟冷笑着说。李明的脸一下子涨红了。张厂长，您这是不讲信用啊！所有更换的配件我都给您列在清单上了，每一样都是实打实的价格。再说了，我连续工作了1天半就值800块。李师傅，你也别生气。张伟换上了一副商量的口吻。这样吧，我给您1000，您看行不？不行。李明把收据重重地拍在桌子上。张厂长，我们是明码标价，事先说好的3万，您现在这样做是不把我们技术工人的劳动当回事。车间里的工人们都停下手中的活，看着这边的争执。张伟见状，脸色更难看了。李师傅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讹人呢？我告诉您，这世上修机器的人多了去了，您要是不愿意，大不了我找别人。李明深吸一口气，强压下心中的怒火。好，张厂长，您说找别人就找别人，但是我要提醒您，那些老化的线路必须尽快更换，不然少在这里危言耸听。张伟打断他的话，从口袋里掏出8张100元钞票，拿着钱赶紧走人。李明看着那几张钞票，摇摇头。张厂长，您这是在打自己的脸，这钱我不要了，就当我给您免费修的。但是记住我说的话，那些老化的线路真的很危险。说完，李明背起工具箱转身就走，身后转来张伟的嘲讽声：哼，故意吓唬人。这设备不是好好的吗？走出工厂大门，李明的心里堵得慌。10几年的维修经验告诉他，这个工厂迟早要出事。可是有些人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非要等到出了问题才肯相信专业人员的话。刚回到家没半个小时，李明的手机就响了，是工厂的一个工人打来的。李师傅，不好了，设备又出问题了，这次比上次还要严重。电话那头传来一阵嘈杂声，隐约能听到张伟急切的喊声：快关闭总电源！到底怎么回事？李明问道。就是您说的那些老化线路突然起火了，整个控制系统都烧坏了，现在厂里乱成一锅粥。工人焦急地说。张厂长让我问问您，能不能再来看看？李明冷笑一声，让张厂长亲自打电话来吧。没过5分钟，张伟的电话就打来了，但这次他的语气明显软了许多。李师傅，您说的对，我们真该听您的话。现在厂里整个生产线都停了，几百万的订单眼看要违约，您能不能再帮帮忙？张厂长，您觉得我的技术值800块钱吗？李明反问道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突然传来另一个声音：李师傅，我是恒通机械的老板赵强，刚才的事是我们不对，您开的价完全合理，只要您能来帮忙，3万块1分都不会少。赵总，您是老板，可这是不光是钱的问题。李明站在工厂车间里，看着面前焦急的赵强说道。赵强连连点头，我明白。刚才张伟已经把事情都跟我说了，是我们不对，您说多少钱都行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把设备修好。李明环顾四周，车间里弥漫着烧焦的味道，那些他提醒过要更换的老化线路，此时已经完全烧毁，连带着把新换的芯片也损坏了。整个控制系统比之前的故障更严重，李师傅，您就帮帮忙吧。张伟这时也低下了头，您说的对，我们不该存那个侥幸心理。李明叹了口气，这次的维修费用恐怕要比上次还要高，不光是线路和芯片的问题，连控制主板都烧坏了，起码要5万块。没问题，赵强立刻答应下来，您开始修吧，钱我现在就给您转过去。看着老板爽快的态度，李明打开工具箱，开始检查受损情况。这一次他不光要修复烧毁的部分，还要把整个控制系统彻底升级改造。赵总，您知道为什么这次故障会这么严重吗？一边干活，李明一边说，就是因为那些老化的线路电流长期不稳定，导致新换的芯片承受了过大的电压波动，最后整个系统都崩溃了。赵强在一旁连连点头，李师傅您说的对，其实我们厂里每年的利润都不错，只是总想着省钱，结果反而把事情搞大了。张伟站在一旁，脸上满是惭愧。李师傅，
上次要不是我存那个侥幸心理，也不会有今天这个损失。这次光订单违约金就要赔几十万。李明认真地调试着设备参数，做技术工作的最怕的就是碰到不讲理的甲方。我们收费是要考虑成本的，不是随便要价。可有些人总觉得技术工人好欺负，说是3万就能变成800，这不是存心找事吗？李师傅教训的对。赵强说着，拿出手机给李明转了一笔钱，这是8万块，5万是维修费，另外3万是上次欠您的。您放心，从今以后我一定会按时检修设备，该换的零件一个都不会省。这次维修整整用了2天时间，李明不但修好了设备，还对整个控制系统进行了全面升级，加装了保护装置，确保不会再出现类似的故障。李师傅，您太厉害了！看着设备重新运转，比之前还要流畅，张伟由衷的感叹：这下我算明白了，技术工人的价值不是用钱能衡量的。李明收拾好工具，语重心长地说：其实我们这些修理工最看重的不是钱，而是对方的态度。你尊重我们的劳动，我们自然会尽心尽力。可你要是想着法子占便宜，那吃亏的最终还是自己。赵强送李明到工厂大门口，李师傅，这次真是谢谢您了。您放心，从今以后但凡设备有什么问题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您。李明笑着摇摇头：赵总，其实我更希望您能记住这次的教训，做企业不能光想着省钱，该花的钱一定要花，该换的零件一定要换，不然到头来吃亏的还是自己。看着李明远去的背影，赵强若有所思。从这天起，恒通机械厂成了远近闻名的规范企业，每年的设备检修从不马虎，该更换的零件绝不拖延。渐渐的，李明的名声在当地工业区传开了，大家都说这位技术工人不光技术好，还特别讲原则。找他修理虽然价格不便宜，但修得放心，用得安心，一分钱一分货。这个道理其实很简单。每当有人问起这件事，李明总是这样说。可有些人非要用教训来换，那就只能自己吃亏了。